我是欧妹，忙忙碌碌又到饭点了，家里还剩了一点排骨，今天就来做排骨吃。看这个排骨肥瘦相间，非常的漂亮。先来改一下刀，好了，现在拿去焯水，排骨冷水下锅，加入葱姜料酒，大火烧开，烧开之后多煮一会儿，然后捞出来清洗干净，起油烧锅，先来炒个糖色，糖色炒好之后把排骨倒进来，均匀的翻炒上色，均匀上好色之后倒入干辣椒、花椒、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姜片，再加入豆瓣酱，一勺黄豆酱，稍微翻炒几下，加入山泉水，再来调个味，加入两勺盐，一勺鸡精、生抽、蚝油、胡椒粉，大火烧开之后中小火煮59分钟，剥几片生菜，哇好香啊，已经煮了一个多小时了，可以了。酱香排骨就做好了，开吃咯。酱香味十足，还放了很多辣椒，好吃。而且炖得非常的软烂，生菜，这根是脆骨，这种肥瘦相间的吃起来最香，这么好吃的排骨，刚才去配了碗米饭，还泡了点炖排骨的汤。这个汤泡饭太安逸了。我家狗子都不知道跑哪里去了。